各位媒体朋友们，各位来宾，大家午安。我是台湾索尼公司的大健导演。今天非常感谢大家来参加我们的新产品发布会。大家都应该知道，我们从去年开始大感官元件的口号之下，我们上市了很多产品，同时我们取得了从消费者的肯定，还有好的反应。我们今天推出的新的产品是3种，但它们也是各个有特点，而且提高了很多功能，还有规格。但坦率的讲，大家都看不出它的真正的规格和能力，还有实力。所以我们特别准备了体验区，所以等一会儿大家都多多体验我们的新产品、新的功能。谢谢大家。好的，谢谢。2013年呢，我们推出了 RX700 Mark II。那在寸感光元件以及卡尔赛斯镜头之外呢，我们额外新增了 MI 的热靴以及 WiFi 跟 NFC 的传输功能。那也成功的延续了 RX100 在市场上的领导地位。今年我们要带给大家的是 RX100 Mark III。好，那先简单讲一下重点规格。今年的 RX100 Mark III 呢，它搭载的是一个全新广角的蔡司 1.8 镜头。那延续之前的2代传统，它也是搭载1寸的感光元件，然后是全新的 Beyond X 影像处理器。另外呢，搭载了一个蔡司 T-Star Coding 的电子观景窗，另外也额外提供了一个高画质影片的拍摄功能。好。今年的蔡司 T-Star 的镜头呢，它是24到70的焦段，那光圈是从1.8到2.8。那在70的望远端呢，最大光圈可以达到2.8，那也近拍呢最多可以达到30公分。那大家如果还有印象的话呢，其实它额外搭载了去年10月份所发表的 RX10 的机种，同样的减光镜。那借着这个减光镜的帮助呢，它可以让消费者在使用相机的时候呢，可以不受任何光源的限制尽情的拍摄。好，1寸感光元件呢，它其实有别于一般的消费型相机，它有达4倍的感光面积。那4倍的感光面积呢，额外的背照式设计呢，也可以更有效率的吸收光线。那2000万的画素，它的工作值是最多可以到25600。新一代的 Beyond X 处理器呢，它比前一代 Beyond 快了大约3倍的处理能力。那所带来的效果呢，是可以提供细节重现技术、绕射抑制技术。那在特定的区域杂讯抑制的功能呢，也比 Mark II 呢有所提升。好，再来就是大家比较好奇的是，所谓的内建观景窗，大家可能已经在网络上或者是 blog 上已经在讨论。好，今年的 OLED 的观景窗呢，它其实是弹珠式的设计。好，那你弹出的时候就已经开机了。好，那另外呢，它在接幕处的那个 coating 呢是使用蔡司的 T-Star Coding。那这个 coating 呢可以有效的降低耀光跟重影的跟鬼影的现象。另外呢，它今年的 LCD 萤幕设计呢是会做成180度翻转。那大家可以看到这样子的机构设计呢，其实对于在做自拍或者是不同的取景角度上呢都非常的便利。好，另外一点呢是今年的 RX100 Mark III 呢，它搭载了全新的高画质解析度的摄影功能，格式是 XAVCS， 借着完全读取感光元件的每一个像素呢，它可以录制高画质的影片格式，那也让 RX100 系列在原先就很强大的摄影功能上呢再更为进一步。好，
那除了我刚刚讲解过的几个重点规格以外呢，当然它依然支援 WiFi 跟 NFC 的无线传输。另外呢，它也首度的支援相片应用程式 PMCA 的应用程式的支援。然后呢，不同的追焦系统以及相片效果，另外呢，4K 静态影像输出的部分也同时支援。那这些功能呢，我们希望待会媒体朋友如果有时间的话呢，亲自到我们的体验区去实际的把玩，体会一下我们今年的新机不同之处。那可以稍微的感觉一下，就是今年的新机在这么小的体积内，还是有这么丰富而且多样的功能。好，再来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上市日期还有建议售价。RX 100 Mark III 呢，它的建议售价是24980，那上市的时间是定在6月中旬。那在上市之前呢，我们会做一个限量预购的活动，时间是从5月19一直到6月1号。那在这为期2周的时间内呢，消费者如果预购我们的新相机 RX 100 Mark III 呢，我们会赠送一个原厂电池。好，以上是叶希的新机简介，那先把时间交给主持人。好的，谢谢 Alan。